想吃什么，尽管挑，我都可以的。之前根本就没有做过饭，尝一下吧。尝尝看，好像非常难吃。好吃。我是蛮传统的，我觉得我结婚的话，我就不希望我的太太工作。我还没有考虑过的事情。到目前为止，有喜欢我吗？一点和。 中间之间，不管到最后我们两个感情去到了什么程度，我们要保存真心。打开微信摇一摇，参与互动，赢取封号大礼，邂逅浪漫爱情。参与微博，我们相爱吧 CP 加油站打榜互动，人气 CP 派发多种福利。我来给你介绍一下。 因为我是第二次来这儿了，所以我现在觉得自己很牛。因为他是第一次来，我想跟他好好介绍一下，毕竟来过一次嘛。这里一共有132个群岛，然后最出名的，我不需要导游。最出名的就是四个岛。Hello，Welcome to the Waikiki Fish Area. Are you from China? <笑>我们情侣，对对对，我们有一个为情侣准备的蜜月套房，是非常适合你们的，非常浪漫的。你们需要一间还是两间房呢？一间还是两间？我反正不怕。你不怕？好，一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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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两间吧，吓他的。我都说了我不怕。两间，两间。 不，必须一间。啊！动我一下吗？女生不太方便吧？你房间已经准备好，电梯在左手边。希望你们有个愉快的旅行。好，谢谢，谢谢，谢谢。来，哪个？3363。3363。3360。 <笑>哇，你胳膊好粗啊！哇，那么大！哇，放这边吧。那你东西你自己拿，我怕影响你们什么。好，我走了。 哎，我的卡呢？不是都在你那儿吗？没有啊，那我只能睡觉了。啊？你想得美！<笑><笑>你想得太美了。对，都怪你，都怪你太性感。<笑>你看你胸那么大，对吧？<笑>你晚安。 他这个身材练的还是不错，我就想看看就是好不好，就突然不知道为什么拍了拍他的胸。对，我称为我们的另类的相处方式。你过来，我过来。真的，你笑得美。<笑>你想我说那句吗？啊，我送你出门。 有偶见面就是这样，你是你非常性感，你舍不得我是吧？有没有把你送回？大姐，一直没有找到太好的机会跟时间点，然后正好我就想到在夏威夷可以就是走走逛逛，因为这边我也没来过，觉得挺好的。 干嘛？是吗？嗯。<笑>来 ，K
看一下有多性感。我也是赶个潮流。是吗？整天都这样。整天都这样。我那个浴巾是临时买的，浴巾他都开始嘲笑我，我要脱下来，他岂不会笑死？他不会有一次是正常的出现的，我已经习惯了。你看我现在。你要抹吗？不会两个人是两个颜色吗？你这肤色超级适合画。这个小蝌蚪这个眼睛，他平时不是有时候不喜欢我是不是？那种眼神很像。哇，很热。我这太热了，我得脱了啊。脱了。啊。哦。我真脱了。嗯。真没骗你啊！嗯，你脱呗，你长袖我看到啊。你长袖。长袖，但是里面很性感，里面很性感。不觉得？不够薄吗？不够薄吗？你确定你要穿一件？对啊，童装啊！当他说出来这句话的时候，我会觉得刺耳。他穿那种是潜水的那种，有厚度的，他可能下一次就穿泳衣进去跟我吃烛光晚餐。那哪个板是你的？你这一下午都别搭理我。怎么了？咱们俩现在绝交了。哪个板是你的？我这样穿既不会晒黑，又性感。潮流，潮流。不是，前卫。不是，你知道吗？我这身材比基尼不适合我。Yoga instructor here in Hawaii. 之前有做过一次，是在北京，在木地板上做的。这次就想跟六叔一起去尝试一下。这个我没想到，我连瑜伽都没做过。他想做就做呗，反正也是运动一种。Take a deep breath in, bring the arms out, and then we're gonna cross right arm over left, and then lift your elbows, press them away from your face. Wow.It's hard for men. Yes. You want to get your shoulders nice and warmed up. So we're going to get started. This is like your yoga mat. So you want to keep your hands right beneath this sticker, like this. It's going to start right here. 我很怕现在。小蝌蚪，你小心点啊。我超想看见他掉下去。我以前学过体操，我会做这个。All right, now let's come up to standing and see how you guys feel. 啊。So think of your knees as shock absorbers. So as the water moves the board, your knees are absorbing that movement.Like dance, bounce. All right, 左右左右 Push. Good. Transfer your weight to the side of the body, and then just slowly. I got it. Thank you.
们斗，看谁能够维持长一点时间。看我的，我跟你做个示范。Good, there you go. Oh. Okay, here we go.He's ready to try something fun? Yeah. Okay. So Sean, we're gonna have you lay on your back. Like this? Yes. So you're gonna lift your legs all the way up. Yeah. And she's gonna be laying across your feet. So you're gonna have your feet right at her hips. And then you're gonna take her hand and then... No way. Are you sure about it? Okay. Trust me, I'm strong. 你先站好。你先踹好。Like this. How do you feel strongest holding her? Oh, yeah. Like you're pressing. No problem. And he's going to press. Ready? This way, go forward. Go like she's pulling her over here. Oh, I need to pull up? Yeah. Okay. Uh huh. We'll follow you. Uh-huh. Eat. Press it. Get your arms up. Straighten your legs.我能看到他为了能让我开心，把这个任务完成，然后留下一个美好的回忆。All right, Sam. Yep, good. There you go. Okay, back up. Come closer to you a little bit. Come closer to me.Arms together, bringing your faces close together. Like you're gonna kiss. You're gonna get closer, face to face. 我们两个慢慢慢慢接触，慢慢慢慢的觉得我们两个越来越亲密了。当脸贴得最近的时候，我心扑通扑通的在跳。跟自己有感觉的男生一起做这件事情，就像恋爱一样暖暖的感觉。定定定定住定住！所以你现在又想下水是吗？你是又想下水吗？外人看着好像有点疯疯癫癫、大大咧咧，我称为我们的另类的相处甜蜜方式。我们两个挺享受这个方式去相处。All right, so let's try something different. Something different? Have you done half pigeon before? No. No? Okay, when you come onto the board. What? What?就是喜欢欺负他，他也经常欺负我，这是我们两个相处的一种不常见的、独特的情侣相处方式。哇，你看一下，是这样。现在我们俩的节奏好像就是这样，对，有的时候他先挑事儿，有的时候我先挑事儿，我们俩还挺搭的，其实。OK, we'll do it for real this time. Now you may do it. Yeah, all the way up to his booty, get real close though. Get your back leg straight, so you want to square your hips. Good. Just give him a hug, working on your communication skills.换个腿啊，换还是个腿。没，别了，别就这样的。你就这样，你就这样。正常的。我想拥抱他，然后去鼓励他，同时也是鼓励我自己，
让我们两个好好的走下去。从一开始到现在，真的是，其实不是那么容易。你说，你身材真的有那么差吗？你就是有点像儿童吗？是吧？我也是有特异功能的，24，有着14岁的身材。我更厉害，34岁，有着14岁的智商。我比你厉害啊！他其实到处都是优点啊。超级敏感，超级细心，总是会默默地为你做一些事情。就是我会担心，是不是我不是他心中喜欢的那个样子？你说，你觉得我有什么优点？对于你来说，你觉得我有什么优点？够弱智，够怎么样？看起来好像。姐，够弱智，够不过大脑。真的是情侣间会做的事情，就是已经不是说还是在适应啊，或许在试探。我觉得我们两个是巧立不中啊。夏威夷黑白配，布莱克 and 外特组合。什么？我再闭上眼睛，你再说一遍。你说。来过这儿吗？在这里待过一小会儿。来过了。对啊，之前拍戏的时候有经过这条路。来这儿真的觉得超放松，也有海，也有人跳舞。Hello，Hello， 欢迎来到我们的牧场。今天呢，我们在这里有一个活动，最适合情侣来参加。我们往这里走到。在这里呢，只要你愿意为你心爱的人学一个呼啦舞，就祝福你们的爱情，让你的爱情天长地久。哇，你们觉得很甜蜜？你们觉得很甜蜜？我是先看到他们跳嘛，它不是那种很复杂的舞。我记得我那个时候学舞蹈的时候，最不擅长的就是扭，我也不太协调。我心里想，千万不要教导我，千万不要教导我。我陪你。好啊，你学我陪你。原本我就不会跳舞的。然后你们能够完成的话，我们就会给你一个大大的惊喜。Thank you。好啊。Men's wear that? Yes. Also? Both, yes. You wear this? Not all the time, but sometimes. Couple dress. Yeah. They look like couples. 他可是 Hong Kong 这个。潮界男神啊、oh, ，Looking like couple。哦，对，我戴这个会不会？别笑我。这是眼镜。Oh, no！ 眼镜。这是防身用的吗？那我戴这个有点奇怪、啊，我穿着衣服呢。我不干了，我不干了，让你尴尬。我是超没自信。你看我比你好、啊。你觉得我比你好吗、啊？他今天就是戴了花儿，然后穿了草裙，就是有一点像那个土著人。人家都是穿那种黑裤子，像练舞的那种，我就哦，还戴一个
绿的那个啊，完全没形象可言呢。Aloha, I'm gonna teach you a hula. So you're gonna bend your knees. So you're gonna koholo and you're gonna holo holo, which means to move in Hawaiian. Holo holo to the right. Three, tap, step, step. Just like that. Good job, guys. 扭得好好啊，真扭得好。刘老师，我觉得你的腰肢比我都柔软。你要扭屁股。Okay, so you're gonna make a circle with your hips. You're gonna me. I can do that. I can do that. And you're gonna make your ocean your kai. Ocean, kai. Ocean. Oh yeah.Oh, yeah. to the point. And just do it. Ah! 感觉是很轻松很放松跟那个地方就是很搭很配的一个舞它很夏威夷。Are you gonna make your kiss? With your hand to your mouth and look at each other. Just like that? Just like that. And you're gonna go the other way and out. To who?Another woman? No. No. Okay, try again. So you're gonna go right and look at your partner. And our next motion is our aloha, which is our love. It's our love. So you're gonna cross your arms and you're gonna look at each other. Okay. Yeah. Oh. With our love. Okay. Aloha. Woo.哇哦！我看到那个。但他就为了我，他真的是突破了自己，然后做了这么多。我们待会想帮你拍一个甜蜜的照片，放在那个墙上。你帮我脱掉这个。来，来呀，脱掉，难看这个。你绑太紧。今天呢，在这里呢，我们要学习如何弹这个乌克丽丽小吉他，在这里。OK。哎，没错没错。他已经迷糊了。啊？弹出最美恋爱机。春季提醒您，广告后更精彩。斯柯达心动提醒您，我们相爱吧，精彩继续，再见易心动。嗨 ，kiss， kiss， kiss， kiss。当时觉得吓一跳，我比较传统，就尤其是这个当众，这个让我有点害怕，有点。不好意思。Kiss, kiss。有，但我觉得他应该不喜欢。No kiss。因为我知道他不喜欢在这么亲密的行为在别人面前呈现出来。我们两个都不是那种特别喜欢在很多人面前表演的人。今天我觉得他也尽量的在习惯这个事情，所以我就觉得希望大家给他一点掌声鼓励，然后给他掌声鼓励，然后
后我们两个也是没想过要表演。我知道他也是很努力在配合，然后我们也希望就是玩得开心点，所以开心就好了吧。谢谢大家。Aloha。Aloha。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细腻的人，当他今天说这些话的时候，其实是说到我心里的。他说的完全是我想说的，也是完全对的。刚刚我们说表演完之后会带来一个惊喜，现在惊喜要来准备给你们。我们在这里有一面墙，上面呢放满了来这里不同的一个巨星，我们待会想帮你拍一个甜蜜的照片放在那个墙上。全放在那边吗？放在那墙上挂一天然后就拿走了？没有，放在这里放很久，可以让所有的人看到你们在这里玩的一个机会。真的吗？跟你们在一起。你帮我脱掉这个。拿下来一下。来呀，脱掉，难看这个。来，我还是放回去给你啊。啊？你绑紧，你绑更紧。你就让我永远带着这个。走吧，来拍照，我们去看看惊喜吧。行，我就带着这个拍。到底在面前帅不帅？我觉得，哎。无所谓，反正我觉得今天这造型我只能打个99。摆这动作好不好？你摆这个是最后的那个吗？这个在这个墙上，如果你把你的照片挂上去，可能是10年，可能是20年，可能是100年或一辈子，所以你们准备好以一个情侣的身份来把自己的照片挂上去。太好了，不好意思了，有点不好意思。旁边都是好莱坞巨星嘛，自己如果真的是能够把这个，我觉得也是一种光荣，不可思议。挂到墙上以后，我看见我们两个都笑得很开心。恐龙 ，Nicolas Cage。以后每每到夏威夷的时候，可能都会去那里转一转。然后看一看当时我们两个笑得有多开心，可能看到那张照片就想起来现在的这个场景，觉得是一个特别好特别好的回忆。起来，快点，起来！啊！你疯了你啊！刷牙。我要再睡5分钟，就5分钟。我们一会儿不会是爬到山顶就蹦极吧？如果是呢？今天呢，在这里呢，我们要学习如何弹这个乌克丽丽小吉他。在这里，今天呢，我们可以学很多夏威夷风格的一个曲子，也可以有点恋爱氛围的浪漫的情歌精选。有没有简单的？有没有简单的？简单的有，来放上这里，来第三个，我们用力刷下去 ，C 和弦。没错没错。之后呢，把它稍微往下移一点点，把它往下移一点点，然后呢，可以看到也是用2只手指头，一个在第二个的最下面，一个在第三条线，刚很痛苦平行的那个。当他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他会用自己100%的这个专心。每次他很认真、很认真的在做每一件事情的时候，我都有盯着他看，反而分了我的心。他已经迷糊了。弹出最美恋爱机，春季提醒您，广告后更精彩。